今天是下雨的一天，都整理的差不多了。小胖才说要拍，我都忘记了。这是扫完搬空的样子，都搬来这了，都是老人家的东西。这也有大概扫一下。小胖累吗？去看在刷的厨房，这厨房干净多了吧？看我把顽强的污渍都擦掉了，用神奇的白博士。哦，虽然还是很累，地板刷不掉，有累哦。好，上2楼看一下小胖扫的地，哎，好累哦。还是用扫的加吸尘器吸，虽然吸尘器好像没有太大的功效。然后因为漏水有壁癌的问题，爸爸用砂轮机把墙壁磨平，之后再刷防水。这是大木头，这是等一下，这是这是抽血失败的痕迹，这是抽血失败的痕迹，这是抽血失败的痕迹。OK。下雨的一天，垃圾清的差不多了，剩下这一点，等一下拿去丢。竞选，你好。Hello， 你好，我这里卖票。好。找候选人曾秀雅。好，等一下哦，下去。秀雅，她是秀雅本人吗？然后我们往下走，现在关心正在选举。5年多了。来，这样不好意思，我没戴口罩。没关系，我来发口罩。谢谢，多多支持秀雅。这礼拜6嘛，对不对？对，这礼拜6投票，然后我们选前之夜是礼拜5。什么意思？选前之夜还有一个选前之夜的活动，就是我们是在哪里啊？在那个第一停车场。哦，好，可以就邀请年轻朋友一起过来。好，了解。对，然后那一天啊，就是我们有一个时段是让大家对秀雅来发问，就是我们在这几个月来，你们对她可能有什么问题？例如说，有很多人问她是不是关系人嘛，然后很多人问她说为什么在网络上一直攻击别人，这种言论，你就直接每一件事想问什么就问什么。了解。对。好啊。邀请你的朋友一起过来哦。好，礼拜5嘛，好。对，明天5点在第一停车场。好，感谢你哦。谢谢。真是可爱的年轻选民。好啦，小胖，现在还要做什么吗？从2楼把东西搬下来。然后嘞？从这边洗地。好的，我们稍等见，拜拜。现在，小胖，我才刚讲话，你就对我有意见是不是？小胖，我讲话你就对我有意见是不是？现在我们要把剩下的垃圾拿去丢，可是黄色的可能丢不了，因为塞满了。QQ， 把那个套起来就 OK， 万事 OK。小胖跟大家拜拜，结束今天的一天。拜拜。你没有那个运镜那样子。你要我这样子。不用，你要就拜拜就好。哦，好，那再拜一次。拜拜。拜拜，你没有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